刘涵宇小朋友周岁礼正式开始，滚灾滚灾，灾难滚开，宝宝聪明健康常在。一洗手，聪明伶俐，应有尽有。二洗手，平平安安，腰缠万贯。三洗手，生活富裕，事事顺利。换新衣服，吉祥如意，福气冲天，开启人生新篇章。戴上手镯，平安健康。戴上金锁，长命百岁。一梳智慧开，宝宝聪明又可爱。二梳彩云来，宝宝财运滚滚来。三梳手儿巧，宝宝抓啥都是宝。四梳人缘好，朋友多得不得了。五梳身体好，无病无灾立业好。六梳点状元，荣华富贵万万年。七梳八梳，梳成个健康快乐的好宝宝。刘涵宇小朋友抓周仪式正式开始。哎呀，你都是抓住一个，来再抓第二个，再抓第二个，喜欢哪一个？再抓第二个，这个是虎虎，再抓第二个，去求来，求来，求哪个？喜欢哪个？先拿这个。自己去拿，自己去拿，喜欢哪一个？小锤子，小锤子，来再给妈妈，再去拿，再去拿一个。喜欢哪一个再去拿？一个喜欢哪？我靠，不带动里边的哪都算了。来给妈妈，我看看都是啥意思。毛笔是具有文人才子，有慧根。这个是尺子，尺子是有创作天赋，善于设计。这个是木锥，思维谨慎稳重。法官律师，法官律师啊。一岁一礼，一寸欢喜，希望你们小哥俩相伴一生啊！你要保护好你小妹，来，好，来，来起来，好嘞，这是哥哥的小手印儿。哎呀，小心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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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